是吧？这合作看来是没法聊了。回头我去拒了他。啊？为什么？我不允许再有任何人把你从我身边推开。你这是哪学来的土味情话？我哪儿学了？这真是我自己想说的话。我爱听算了。 你没有爱听爱听，刚才你的表现特别像那种拯救落难公主的骑士。<laughs> 嗯，那和宋希合作的事就不想合作了。与其有这个时间，我不如花在莫拉尔的剧本上，是吧？好吧，不合作就不合作，我尊重你。嗯 我猜的果然没有错，那女的就是他女朋友。你说，那女的怎么样？那,那当然是没有西西姐你好看的。宋小姐你好，我们这边考虑了一下，周川老师现在还不打算售卖版权，不好意思啊。 期待以后能有机会合作。竟然拒绝我！好，没关系，那我明天请你吃饭吧。 在这收拾什么收拾？你卖惨给谁看？没保洁吗？去找保洁来收。去把酒给我拿来。我等了周川这么多年，他凭什么横插一脚？ 什么这位是，嗯，他叫初理，是我的编辑，我是他的编辑，《洛河神书》就是我责编的。啊，看来两位的关系很好。嗯，还行吧，毕竟合作过嘛。嗯，也是。啊。 听说周老师是有女朋友的、呃，貌似是有的。嗯，我跟他女朋友挺熟的。对，两个人很好，好的就跟一个人一样。你说你叫初里是吧？嗯。我应该比你大一点，我可以叫你小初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宋小姐。你叫我西西就好了。 其实我真的很羡慕你，可以帮周川老师出书。不瞒你说、啊，我一直都是周川老师的书迷，一直期待着有一天可以诠释他的作品。你还真的是他的读者吗？嗯，我很早就开始关注周老师了，比你们想的都要早。哦，小初，我可以加下你的微信吗？ 加我的，以后工作上的事儿我直接联系你吧。可以啊，可以。我想你。毕竟刚和周老师出过绯闻，我也不太方便一直和他见面。对了，说起这个，不知道周老师，你女朋友介不介意上次的绯闻 不介意，完全不介意。他女朋友都知道，都是那些狗仔在作祟。那就好，嗯，还是要和周老师道个歉，给你添麻烦了。嗯，小初啊，刚才干嘛不承认你是我女朋友？还跟他聊这么开心？哪有人带女朋友出来工作的？我不专业。 那干嘛要加微信啊？